30分钟精读一本书。今天我们读《三体之黑暗森林》。在讲解黑暗森林之前，我们先简单的回顾下之前地球往事的剧情。话说，在红岸基地的叶文洁首次发现了太阳可以成倍的放大信号，借着这个研究，叶文洁成功的向宇宙发射第一声属于地球人类的信息。而4光年外的三体文明此时正面临着3颗太阳不可解的问题，也计划着要逃离母星，重新找一个适宜生存的星球。恰在此时，三体人接收到了叶文洁发来的信息与坐标。面对这个朝气蓬勃的星球，三体文明决定入侵地球。由于宇宙航行需要450年，三体文明怕地球的科技在450年后超越他们，便制造出2颗质子智能超级计算机，并提前发射到地球，企图用它们来锁死地球的文明。而另外一边，纳米科学家汪淼成功破解了三体游戏的奥秘，并跟随地球防卫组织挫败了三体文明的地球脑残粉。可当现场的所有人知晓三体文明于450年到达地球的秘密后，超级计算机质子却用藐视的语气告诉作战中心的所有人，你们是虫子。而在知道科技被封锁后，汪淼等科学家们觉得未来没有希望，变得开始颓废起来。在这种情况下，是具有世俗智慧的警察大使带领陷入绝望的科学家们见识了蝗虫肆虐的景象，并告诉他们，三体人把我们比作虫子，但请不要忘了，虫子从未被战胜过。大使如定海神针一般稳固了他们的信心。而第2部的主角已经不是汪淼等人，而是社会学家罗辑。这天，罗辑在杨东的墓地意外地遇见了杨东的母亲叶文洁。由于罗辑是杨东的高中同学，所以叶文洁对他也有所印象。叶文洁知晓他曾经也是研究天文学的，只是后来改成了社会学，便在聊天中建议让罗辑可以尝试着去研究宇宙社会学。那么什么是宇宙社会学呢？就是假设宇宙中分布着大大小小的文明，而这些文明合在一起构成了一个巨大的宇宙社会。宇宙社会学就是研究这个超级社会的形态。当然，这只是叶文洁的提议，因为之前并没有这样的研究。同时，叶文洁给出了2条宇宙社会学的公理：第一，生存是文明的第一需要；第二，文明不断增长和扩张，但宇宙中的物质总量保持不变。当然，这只是理论研究，要想从这2条公理推论出宇宙社会学的基本图景，还有2个重要概念，分别是猜疑链和技术爆炸。这些概念引起了罗辑的兴趣，当他表示想继续了解下去的时候，叶文洁却说，没有时间了，你这么聪明，一定会想出来的。说完便转身离去。此时画面一转，来到了昔日被地球防卫组织消灭前的审判日巨轮上。这是一段回忆，同时也揭示了三体文明的一个致命弱点。三体叛军的创建人伊文斯在死前曾与质子有过这么一段对话。质子说，我很苦恼，我似乎难以理解你们人类的文化，在你们的社会中，想和说竟然不是同义词。伊文斯也很疑惑，这本来也不是同义词呀。但在三体文明中，三体人并没有交流的器官，在需要交流的时候，他们的大脑便会通过电磁波把自己的思维显现出来。这种交流方式能直接被同类接收，省去了表达的过程。这虽然是一种效率更高的交流方式，但同样也有一个致命的缺点，那就是信息真实且透明。简单的说，就是三体人之间用脑电波去交流，他们所交流的一切都是真实的，不存在欺骗、撒谎，也不存在着复杂的策略。而当质子明白了什么是计谋和伪装后，便对着伊文斯说，我害怕你们，便中断了对话。同时，这也是伊文斯最后一次收到来自三体世界的信息。也正是因为这个原因，质子明明知道聚会要被袭击，以及针对审判日巨轮的古筝行动，也并没有去通知地球叛军组织的原因。现在看来，这件事也被当初的地球防卫组织所接收到了。时间来到地球危机纪年第3年，此时三体舰队距太阳系还有 4.21 光年。在知道三体文明要入侵并清除地球文明后，地球的各个国家当然不会坐以待毙，他们也计划组建庞大的太空舰队，准备与之一战。而在第2部中有一个重要的男主叫张北海，张北海在一艘航母上担任政委，此时的他正在跟舰长吴越聊天，突然2人的手机同时响了起来，舰队司令部通知他们立刻去总参报道。而此时电视里，记者正在采访著名物理学家丁仪，丁仪解释道，质子只是一个智能微观粒子，它对人类的主要威胁是在高能物理试验中制造错误和混乱的结果，以及通过量子感应网络监视地球。而处于微观状态下的质子不可能杀人，也不可能进行其他的攻击行动。质子要想对宏观世界产生更大的作用，
只有在低维展开状态下才能进行，但这种作用也是十分有限，所以请大家加强物理常识的科普，消除科学被封锁的恐慌。画面一转，当张北海与吴越来到总参会议室的时候，这里的领头人依然是常伟思将军。常伟思对着眼前海陆空的指挥官们说，明天中国太空军将正式成立，同志们，现在我们已经同属一个军种了。大家有点疑惑，因为他们发现在场有一半的指挥官都是海军，这太空战争不应该以空军为主吗？看到他们的疑惑，常伟思笑着解释道，将来太空战舰的体积可能比目前的海上航空母舰还要大，舰上人员也同样更多，而未来太空战争就是以这样的大吨位、长续航的作战平台为基础，这种战争方式更像海战而不是空战，只是战场由海战的2维变成了太空的3维，所以太空军种的组建将以海军为主要基础。当然，此时的太空舰队的技术还处于研究中，而他们的首要任务就是组建科学院，并且根据推测，太空舰队的基础研究至少需要50年，而太空军从组建到形成完整战斗力则需要3个世纪的时间。换句话说，在场的所有人都没有机会进入太空，更不可能在有生之年见到太空舰队。太空舰队的第一代指战员将在2个世纪后产生，当地球舰队面对外星侵略者时，届时在战舰上的将会是他们的第10几代子孙。这番话让在场的众人都沉默了，未来的路陷入茫茫的迷雾当中，现实从来没有像现在这样折磨着他们。但是当他们想到自己的付出能让子孙后代在冷酷的太空中与三体人决一死战时，坚定的信念与荣耀再次凝聚在众人的心中。而当三体危机出现后，人类社会中的逃亡主义也随之产生。他们认为，在人类尖端科学被锁死的前提下，规划4个半世纪后的地球和太阳系防御是没有意义的。比较现实的目标应该是建造星际飞船，使人类的一小部分能够向外太空逃亡，以避免人类文明被彻底灭绝。可三体文明通过质子知晓了这个消息后，却感觉有点害怕。以前他们对于人类的逃亡毫不在意，可现在他们决定要制止人类的逃亡，因为让思维完全不透明的敌人逃到宇宙中是一件很危险的事情。于是时隔多年，质子再一次联系了曾经的三体叛军残留人员，并告诉他们，下一个使命就是制止或延缓人类的逃亡计划。可残留人员知道三体人的担忧后，却微微一笑地说，我的主啊，你根本不用担心人类会发生大规模逃亡的问题，因为这里有一个人与人之间最大的争端，那就是谁走谁留的问题。很明显，他知道人类的本性是自私的，怎么可能为成全别人而牺牲自己？在这种天性使然下，最后很大的可能谁都走不了。而天性放荡不羁的罗辑此时正舒适地躺在床上，他刚和一位美女完成邂逅，有些遗憾的是他还没有记住这位美女的名字。两人在吃饭的过程中探讨了关于末日的问题，但在罗辑看来，400多年后的末日跟目前的自己有什么关系？及时行乐才是他的追求。很快，饭后的两人走出了酒店，可就在这时，一场意外发生了，2辆车迎头相撞，后面的一辆车为了躲开相撞的车，便紧急转向，可他的方向刚好冲着两人而来。罗辑幸运的是被擦肩而过，但是那位女子却被车撞飞到远处。罗辑虽然躲过了车祸，但却没躲过人祸，他被逮捕了。过来询问他的人正是大使。罗辑感到自己很冤，这明明是一场车祸，怎么能怀疑自己谋杀呢？就在这时，一名年轻的警察敲门进来说道，使队提前了，现在就出发。说完递给了罗辑一件防弹衣。罗辑一边换一边疑惑地想着，给自己防弹衣干嘛？有谁会想杀自己呢？很快，大使带着罗辑秘密地登上了一架飞机上。飞机起飞后，直到吃过晚饭，罗辑都没有问大使诸如去哪里、究竟发生了什么事等问题。那么他们的目的地在什么地方呢？在人类出现逃亡主义的同时，常伟思带领的太空军也出现了另外一种主义，那就是失败主义。部分高学历的军官认为，这场战争的胜负取决于科学家和工程师，在基础研究和关键技术研究没有取得重大突破之前，太空军只是空中楼阁。所以他们把自己在太空军中的使命看作是一项普通的职业，虽然尽心尽职、认真负责，但缺少热情和使命感。并且有人递交申请，要求借助冬眠技术使自己跨越4个世纪，直接参加最后决战。表面上看，这是一种渴望投身于战争最前沿的积极心态，但实质上是失败主义的另一种表现形式，对战争的胜利缺乏信心，对目前工作的意义产生怀疑。
说出这些问题的人正是拥有着坚定军人胜利信念的张北海。只见张北海又说，深陷失败主义的人其中就有他的搭档吴越，吴越是一名技术性舰长，所以在军事思想上也过分地依赖技术。他在潜意识中一直认为技术的先进性是部队战斗力主要的，甚至是唯一的决定因素。所以当得知三体文明领先人类这么多的时候，他就已经对未来失去信心。进入太空军后，这种绝望更多地被表露出来。张北海继续说，吴越同志的失败主义情绪是如此之重，以至于我们失去了使他重新振作起来的希望。我们应该尽早采取强有力的措施，对部队中的失败主义进行遏制。所以我认为吴越同志已经不适合继续在太空军中工作。而吴越也并没有生气，而是坦诚地接受了张北海的发言，并表示自己不适合继续在太空军服役。两人的表示让在座的其他军官都有些惶恐不安。虽然知道张北海说的全是为组织着想的话，但他们谁也不想成为张北海那所谓失败主义名单上的一员。好在常伟思及时表示，这是一项长期工作，需要更多的沟通和交流，并非简单的方法能解决，这才让现场紧张的局势缓解了下来。而罗辑这边，经过15个小时的飞行，他们乘坐的专机终于平稳地落地了。而过来接机的是一个叫坎特的欧洲官员，而且罗辑觉得这个人看自己的目光很奇特，像看魔鬼，也像看天使，像看一枚核弹，也像看同样大的一块宝石。随后几人乘坐一辆经过防弹加固的轿车，缓缓地驶向了未知的远方。然而纵然是罗辑想破了天，他也没想到这趟旅途的终点站居然是联合国大会堂，而他将参加一项重要的会议。大使几人也有点茫然，显然他也只是护送其安全，对于目的地也并不知道。罗辑在这个自己本不应该出现的地方，看到了联合国秘书长萨伊走上主席台说，行星防御理事会第19次会议现在进入最后一程，公布最后入选的面壁者名单，并宣布面壁计划开始。在最初2个质子出现之后，也有越来越多的证据表明，更多的质子正在不断地到达太阳系，进入地球。所以对于敌人而言，现在的地球已经是一个完全透明的世界，人类已无任何秘密可言。这也表明，无论是目前所启动的军事计划，还是微小技术的研究，都会被质子所记录，并会在4光年之外的敌军统帅部显示出来。但战略和战术计谋的水平并不是与技术进步成正比的，已经有确切情报证明，三体人是用透明的思维直接进行交流，这就使得他们在计谋、伪装和欺骗方面十分低能，而在这方面就是人类的优势，因为人类还是有可以保守秘密的地方，那就是我们每个人的内心世界。质子虽然可以听懂人类语言，但他们不能读出人的思维，所以只要不与外界交流，每个人对质子都是永恒的秘密，这就是面壁计划的基础。而这个计划的核心就是选定一批战略计划的制定者和领导者，他们完全依靠自己的思维制定战略计划，不与外界进行任何形式的交流。计划的真实战略思想、完成的步骤和最后的目的都只藏在他们的大脑中，这些人称之为面壁者。同时，面壁者对外界所表现出来的思想和行为应该是完全的假象，经过精心策划的伪装、误导和欺骗。面壁者们要误导和欺骗的不仅是敌方，还包括己方在内的整个世界，这样才能使敌人丧失正确的判断，尽可能地推迟其判明我方真实战略意图的时间。而面壁者将被授予很高的权力，使他们能够调集和使用地球已有的战争资源中的一部分。在战略计划的执行过程中，面壁者不必对自己的行为和命令做出任何解释，不管这种行为是多么不可理解。为了保证面壁计划的连续性，所有面壁者将借助冬眠技术跨越时间，一直到达最后决战的时代。这期间，在何时和何种情况下苏醒，每次苏醒期有多长时间，均由面壁者们自行决定。不得不说，刘慈欣老师的解法很高级。三体人不是监视所有人类的信息吗？可人类的内心，你总归无法监视吧？不过，面壁者所承担的将是人类历史上最艰难的使命。他们是真正的独行者，将对整个世界甚至整个宇宙彻底关闭自己的心灵。他们所能倾诉和交流的只有他们自己。罗辑被秘书长的讲话深深吸引了，他已经忘了为什么会来这种地方。同所有的参会者一样，他屏住呼吸，等待着名单的公布，想知道究竟是什么人来承担这不可思议的使命。随着秘书长的名单公布，第一位面壁者是刚刚卸任的美国国防部长，
弗里德里克·泰勒，他是一位战略理论家，拥有卓越的领导才能。第二位面壁者是委内瑞拉现任总统曼努尔·雷迪亚兹，他是21世纪以弱胜强的英雄。第三位面壁者是印象发现，同时获得2个不同学科诺贝尔奖提名的科学家比尔·席恩斯。前3位宣布过后，整个会场一片寂静，所有人都在等待着最后一位面壁者的公布。因为前3位面壁者泰勒、雷迪亚兹、席恩斯是美国、第三世界和欧洲3方政治力量平衡和妥协的结果，所以这最后一位面壁者格外的引人注目。只见秘书长萨伊缓缓抬起了他的右手，指向了罗吉说：“第4位面壁者罗吉。”面对着现场代表全球60亿人的那几百双目光，罗吉瞬间麻木了，以至于以后的会议都有些什么内容，罗吉全然不知。他只知道自己站了一会儿后就被人领着走下了主席台，同另外3位面壁者一起坐在了第1排的中央。他在迷茫中错过了宣布面壁计划启动的历史性时刻。会议结束后，罗吉向萨伊问道：“是不是弄错了？我只是个普通人，没有人预先征求过我的意见，我对这事一无所知啊。”萨伊说：“在这场危机面前，我们都是普通人，而你应该能想到，这种使命在被交付前是不可能向要承担它的人征求意见的。”罗吉随后断然地说道：“我拒绝，我放弃面壁者的身份，放弃被授予的所有权利，也不承担你们强加给我的任何责任。”他没想到萨伊直接就同意了。萨伊说：“可以的，罗吉博士，您可以做任何事情。”罗吉感觉到一种荒诞的不真实感，走出会场，他再次遇到了史强和坎特，还有一群身穿黑西装的安全保卫人员。此时他们的目光中充满了罗吉以前从未感受过的敬畏和崇敬。还未适应现状的罗吉拒绝了他们的安全保护，可他刚走出联合国大厦就遭受到了枪击，虽然有防弹衣保护，但人却昏了过去。好在史强等人迅速赶到，并救下了他，而袭击他的人正是地球3体叛军 ETO 的人员。很快那名凶手就被逮捕了。当他被带到罗吉面前的时候，罗吉对他说：“你刺杀错人了，我已经向联合国秘书长拒绝了面壁者使命，并且放弃了所有的权利和责任，而秘书长也代表联合国答应了。当然，这些在你刺杀我的时候一定还不知道， ETO 会白白浪费了一个优秀的杀手。”但这名凶手听完后却淡淡的微笑道：“你很幽默。”看着他的笑容，罗吉很快就意识到，当一个人成为面壁者后，一层无形不可穿透的屏障就立刻在他与普通人之间建立起来，他的一切行为就具有了面壁计划的意义。这是一个不可撤销的魔咒，面壁者根本不可能凭借着自身的力量打破它，即使他不愿意或者逃避，但这个身份都会深深地刻进他的身体中。当知道一切是这样的事实后，罗吉很愤怒，自己没有才华，没有经验，没见过战争，更没有领导过国家，他只是一个混吃等死的大学教授而已。他这样一个今朝有酒今朝醉的人，甚至连孩子都不想要，更别说去管什么人类文明的延续。可为什么这群人会选中自己呢？然而他的愤怒显然是无济于事的。无力的自我发泄后，他将注意力转向自己因此拥有的权利上面。既然他们执意要选自己，那就希望他们不要后悔。于是他在一张纸上画出了一幅绝美的地方，然后命令联合国的官员加尔宁去寻找这样的地方，并要求在这个地方上建一栋现代化的庄园，而他要去那里安度余生。至于拯救世界，见鬼去吧。可让他没想到的是，他的话反而让加尔宁眼前一亮，因为其他3位面壁者此时都在耗费大量的资源准备些宏伟的战略计划，可他们的这些表现让人一眼就能看出他们是在做什么。相比之下，罗辑这种让人感到迷惑的行为似乎才像是真正的面壁者。与此同时，人类准备的面壁计划自然逃不过质子的监控，而三体人确实也感受到了来自面壁者的威胁，于是三体人也相应地开启了破壁计划。这个计划是在虚拟世界展开的，曾经终结的三体游戏也重新复苏。第一部中那些 NPC 角色在秦始皇的带领下也开启了会议，对于每一个面壁者，他们都将指定一位破壁人。与面壁者一样，破壁人将有权调用组织内的一切资源，其中最大的资源就是质子。破壁人的任务就是在质子的协助下，通过分析每一个面壁者公开和秘密的行为，尽快破解他们真实的战略意图。而曾经建议始皇使用人力计算机的冯诺依曼成为对立弗雷德里克·泰勒的1号破壁人，莫兹是对立曼努尔·雷迪亚兹的2号破壁人，亚里士多德则是对立比尔·西恩斯的3号破壁人。
他们也将借助冬眠，与面壁者们一起开始漫长的末日之旅。这时有人奇怪地问，罗辑的破壁人呢？只见秦始皇缓缓说道，罗辑的破壁人就是他自己，他需要自己找出他对主的威胁所在。虽然不知道他的威胁是不是最大的，但在4个面壁者中，只有他能直接与主对决。看到这里，很多朋友会奇怪，为什么说罗辑的威胁最大呢？因为在三体人看来，其他3位都有着胸有成竹的计划，并且还为之付出了行动，但只有罗辑吊儿郎当的准备找个地方安度余生。前者看似有威胁，但一切行为都有迹可循，而后者看似没有威胁，但这种难以理解的行为却隐藏着最大的变数。毕竟他们可不会轻易地认为地球人会把希望寄托在一个真正的普通人身上。而另外一边，罗辑也第一次体会到了权力的美好，他不敢相信自己随手画的美景，一处包含雪山、湖泊、草原和森林的地方，真的被坎特找到了。最不可思议的是，湖边真的有一座以一栋别墅为中心的小庄园，而庄园的主人已经把这块地方赠送给了联合国。随后，罗辑要求把大使调过来负责自己的安保工作。看着远处湖面上雪山的倒影和阳光明媚的天空，罗辑对自己说，与现在的生活相比，400多年后的世界又算什么呢？与罗辑不同，此时的其他3位面壁人都在准备着宏大的战略计划。前总统雷迪亚兹关注的是核武器如何在太空应用，而曾经的美国国防部长泰勒则是想建立一支独立以红原子核聚变为武器的太空力量。而科学家希恩斯此时却很烦恼，因为他想不到最终能够取得胜利的计划，而他如今的每一个决定都将消耗巨大的资源，所以他决定，既然自己想不出那个计划，那就帮助别人想出来。当然，这里的别人不是其他的面壁者，而是后代，简单的说，就是未来几代的人类。他现在要投入更大的力量，继续加深在脑科学领域的研究，目的是借助技术加快人脑的进化。3位面壁者都在各自的领域大展宏图，与之相比，罗辑的表现让大部分人非常不满。他甚至连行星防御理事会第1次面壁者听证会都不参加。但其实面壁者们不仅看不起罗辑，他们彼此也互相看不起。希恩斯认为雷迪亚兹在他的计划中所表现出来的就是一介粗鲁的武夫，就因为他的国家因发展核武器受到过联合国制裁，导致他对核弹有一种变态的情感。而泰勒先生的红巨变计划与雷迪亚兹的巨型氢弹计划没有本质的区别，同样令人失望。可泰勒2人同样也反驳着希恩斯的脑科学计划，笑话他的计划就像一个天真的梦想。同时他们也知晓了三体人的反击破壁计划，这给予了他们巨大的压力，因为当某个破壁人真实出现的那一天，很可能就是那个面壁者的末日。面壁者最大的武器就是内心的秘密决策，但如果这个秘密被别人破解，决策被别人洞悉的话，面壁计划就是一个笑话。谁也想不到，在这个一切都紧张起来的时代，罗辑却成了世界上最悠闲的人。他常常在湖边漫步，把自己钓到的野味让厨师加工，看书，打高尔夫。他想到的一切都会有人帮他实现。他打着实施面壁计划的口号，拍卖那些高昂的年份酒水。可纵然是享受着世间所有的美好，但罗辑的内心深处却总有一种深深的孤独。在这种孤独使然下，他希望大使帮可以自己寻找一个也许并不存在的人。这还要从他曾经的女友白蓉说起。白蓉是一位写青春小说的作家，在认识的所有异性中，罗辑与白蓉的交往时间是最长的，最后甚至到了考虑婚姻的阶段。但两人结束于一件让海林觉得很不可思议的事情上。一次在白蓉的奇怪要求上，罗辑构思了一个虚幻的人物，这个人是他心目中最完美的女孩形象。从这个女孩的出生开始，罗辑想象着她人生中的每一个细节，想象她在妈妈的怀中吃奶，想象她追一个在地上滚的红色气球，因摔倒哇哇大哭的样子，想象她上小学的第一天，孤独地坐在陌生教室的第3排，因为看不到爸爸妈妈。就在她要哭出来的时候，发现邻桌是幼儿园的同学，又高兴地叫起来的样子。慢慢的，这个女孩似乎拥有真实的生命，她有着自己的想法和意识。在白蓉的指导下，罗辑像是一个时间之上的创造者，在他生命中的不同时空编织着女孩的人生。他渐渐地对这种创造产生了兴趣，也慢慢地爱上了这个虚幻的女孩。一天，白蓉对他说，她活了是吗？这就是一个普通写手和一个文学家的区别。普通写手，小说中的人物是受作者控制的，作者让他干什么他就干什么，就像上帝对我们一样。但文学形象的塑造过程中有一个最高的状态，
在那种状态下，小说中的人物在文学家的思想中拥有了生命，文学家无法控制这些人物，甚至无法预测他们下一步的行为，只是好奇地跟着他们，像偷窥狂一般观察他们生活中最细微的部分，并把这些记录下来，而经典就是这样形成的。而此时，两人的恋情也走到了终点，因为在白蓉的身边也有一个虚幻的他。两人分手后，罗辑就去看了心理医生，他说自己疯狂地爱上了自己构思小说中的一个虚构人物，他和他一起生活，一起出游，甚至于就因为他和自己真实的女朋友分手了。但医生却笑着说，你可能需要一些调整，但没什么大事，大部分人的爱情对象也只是存在于自己的想象之中，他们所爱的并不是现实中的他，而只是想象中的他，现实中的他只是他们创造梦中情人的一个模板，他们迟早会发现梦中情人与模板之间的差异，如果适应这种差异，他们就会走到一起，反之无法适应的话就会分开，就这么简单。而你与大多数人的区别在于，你不需要模板。万万没想到，刘慈欣老师在《三体》中说通了爱情，从相识到相爱，再到三观不合分手。也许他说的没错，你一开始爱的不是真实的他，而是自己幻想的他，幻想的他行为举止甚至是想法都可以走到你的内心深处。可渐渐的你会发现，对方的有些行为你会越来越不喜欢，对方似乎也越来越不理解你的想法，这时候你才会清醒，原来这就是想象跟现实的差距。如果你不妥协，爱情也因此戛然而止。而对于这个虚幻女孩的感情，也成为了罗辑生命中最投入的一次爱情经历。正如那个心理医生所说，他对她的生活的影响会越来越小，当他与一个真实的女性在一起时，他就不会出现。到后来，即使他独处，他确实也很少出现了，可罗辑却知道自己心灵中最僻静的疆土已经属于他了，他将在那里伴随着他的一生。而此时，罗辑希望大使可以帮自己找到内心深处那个并不存在的女孩。在罗辑的描述下，大使竟然真的画出女孩的画像，罗辑非常震惊，但大使却很淡定。他对罗辑说，每类男人的梦中情人大体上是相同的，而这个人还是有希望找到的，因为在这个世界上什么样的人都有，包括完美的人和完美的女人，只是你无缘遇到罢了。更重要的一点，在你看来最完美的人，在别人心中不一定完美，所以找到的可能性很大。而坎特知道了这个任务也有点无语，拍卖昂贵酒水什么的就算了，现在竟然还让自己给他找梦中情人，这简直太荒唐了。但是对方是面壁者，他们也只能照做，因为如果把面壁者这个身份套到自己身上的话，也许他早就崩溃了，哪还有心情借机享乐。从这个方面来看，罗辑似乎还真具有一点面壁者的素质。对于罗辑而言，大使真是一个魔鬼，竟然真的帮他找到了真人。而罗辑难以想象，有一天虚幻会走进现实。对方叫庄严，刚从中央美术学院毕业，正在找工作，而大使便以招聘为由让他来到了这里。罗辑此时非常的满足，他觉得就是现在让他去死也无所谓了。而完成任务的大使也跟他告别，大使说以前执行任务的时候受到过核辐射，因此得了白血病，但现在的医学技术救不了他，所以他准备冰冻长眠，等到未来去治病。而罗辑也告诉了庄严，他工作的任务那就是让庄严自己幸福快乐，罗辑将是他幸福快乐最大的支持者。与此同时，太空专家们用哈勃2号太空望远镜观测到了三体星系，而在三体星系中有一把像是没有刷柄的毛刷，那正是史来的三体舰队。他们证实了三体入侵的真实性，也熄灭了人类最后的幻想。